就在刚才，我安插在天宫的眼线发来消息。安插在天宫的眼线，什么人？有些事你不需要知道。行，吴总兵不说也罢。反正天底下没有东厂查不出的人，问不出的事。天底下，从亚欧再到美洲，小弗朗基的土地遍及全球，贵国的天只怕是连我们的30%都不到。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这道理姑娘想必也是不会明白的。夏虫语兵，多说无益。你我为厂工办事，各自尽心尽力便好。姑娘方才想通报本官的是什么消息？陆长风已进入海角阁，这只是第一步。没错，宋先醒这个人虽然看起来又颠又痴，脑子却比任何人都要清晰。骗过他不容易，所以我竟然有点期待那位陆谦总的表现。的确值得期待。他家学渊源颇深，自幼天赋过人，乃是神宗、熹宗两朝神机营坚强武臣陆象天之孙，更是我朝200余年来最年轻的水师千总。世家子弟，少年得志，怪不得这个人的性格令人觉得讨厌。这个人的性格会让宋先醒觉得更讨厌。当年的王工厂爆炸案，让他失去了世上仅存的2名亲人，他绝不会对自己的仇人宽容。复仇嘛，我讨厌在工作中掺杂个人情感，我喜欢为我做事的人绝对冷静，没有感情。无需多虑，作为棋子，他只是一部娴手，做试探之用。能成自然是好，即便不成，也不会影响大局。东厂来的人果然都一样。当然，我并不是指你们的身体。欧罗巴人当真是爱说笑。哎，这是洗衣车，我刚做的。先生，这个很棒啊！我知道，这个用来给衙门审案打板子也不错呀，犯人们一定吃不消。举一反三，冯家的后人果然不错。献丑献丑。听说你是来拿我的，奉命行事。你觉得呢？我在来万国的路上见过这样的水车。巴纳威高山梯田，我在吕宋的前3年一直在建设这些高山，那段日子可是不轻松。所幸成了，终于有地方可以种我喜欢的豆子。这些豆子很娇气，一定要种在条件合适的山上才有滋味。多亏了先生，吕宋的人不用再挨饿了。也多亏了天宫建这座万国之城，才没有让小弗朗基人独霸吕宋。所以你对吕宋有恩？好像是的，虽然施恩并非我本意。什么才是你的本意？知道哥伦布吗？小时候似乎听家里人提到过这个名字。一个热那亚人，小弗朗基国王给了他传河人，他给了国王和全世界一片新大陆。这买卖倒也不亏。可国王起初真正想得到的，并不是那片大陆。国王想要哪里？知道麦哲伦吗？似乎略有耳闻。一个大弗朗基人，
小弗朗基国王给了他传说人，他给了国王和所有人一个新世界。他竟绕了我们脚下这个星球一圈，证明他真的是圆的。不追随任何人的背影，去到谁也去不了的远方。我喜欢这样的人，有机会想请他喝一杯。没机会了，他最后死在了国王最想要的地方。哪儿？吕宋，被当地人打死的。哦，可惜了。国王可没时间可惜。吕宋连接着天竺的黄金宝石、婆罗洲香料群岛、中华的茶和瓷器，欧罗巴人舍生忘死、远涉重洋追寻的一切，都可以在这里得到。而用来交换的产自新大陆的白银，也正是本朝急需的东西。有了银子，当今天子的皇位才坐得安稳。怪不得小弗朗基人会对吕宋用兵。你理解得很快。小弗朗基人打死了本地的苏禄苏丹国王，建设了马尼拉城，垄断了吕宋的世界贸易。既是世界贸易，就没人反抗吗？小弗朗基人的帝国空前庞大，在他们的国土上，太阳永不落下。所有人的反抗都失败了，直到7年前天宫来到了这里。熹宗6年，京师公布王工厂火药库爆炸案，天宫被放逐，却到了吕宋。从100多年前莱昂纳多与守仁先生2位先贤创立天宫伊始，天宫子弟本就遍布世界，不必拘泥于一城一国。说得好。你还没有回答我第一个问题。我建立万国的本意。是的，我想听。在这里，每个人凭本事吃饭、赚钱享乐，或者像我一样做点学问。没有人可以凭借武力强大或人多势众，就享有超越别人的权利，甚至是对别人生杀予夺的权利。我们建了这座城，万国，诚如其名。无论你来自世界的哪个角落，无论你代表的是1个人，还是10万人、100万人、1000万人，万国都一视同仁。以人之名。以人之名。最后一个问题，请说。既知我奉命来此拿你，却为何对我有问必答？万国和小弗朗基人的战争并没有结束，从昨晚到今天，我们损失了10座外围哨站。这是新一轮的攻势，而且似乎比以往都要强烈。所以你们需要我。陆谦总乃我朝军中翘楚，精通水战，我们需要你。所以你需要我认同万国。我相信你会的，因为你是陆长风。我知道没有什么可以瞒过你。似乎你也并未打算瞒我。小的时候，一直有一个愿望，长大后要成为像爷爷那样的人，成为天公。啊？现在呢？爷爷死了，妹妹生死不知，所以现在我只想知道真相。熹宗6年，灾变前1日，鬼车鸟滞留京城观象台，昼夜哀叫。灾变前3天，东北角上有云气四起，又似关刀。当日，工部王工厂火药库震声如雷，霹雳不绝，天崩地塌，烟如灵芝，昏黑如夜，万事平沉。
东自顺城门大街，北至刑部街，长3-4里，周围13里房舍尽碎，尽为齑粉。爆炸猛发之时，先帝正在乾清宫用早膳，突然大殿震动，先帝扔下饭碗，起身直奔交泰殿。不满周岁的皇太子在宫中被砸死。真是天宫做的？此案由东厂经手彻查数月，证据确凿，当是天宫无疑。真相，你确定自己想知道吗？当然。的确是我杀了陆向天。我希望你能有一个足够合理的解释。之所以杀他，因为点燃工部局王工厂火药库的人，便是他。